你们总算回来了，还好期间没什么人来做检测。恩佐，你如果再擅离职守，我可是要按条例处罚你了。知道了，军长。那小子听不懂我说话，雷音，那家伙身上味道可是不正。我知道了，恩佐，先给小橘子的赛车做检测吧。可以了，剩下只要找两个车厂进行验证就可以了。恩佐，你如果再擅离职守，我可是要按条例处罚你了。小橘子，我还在想你什么时候会来呢，居然没有第一个来我这里，我可真是伤心了。静姐姐，见到你真好，路上发生了一些事情，我没想到静姐姐早都已经到了这里。真会说话，你们是来拿吉星认证的吧？静姐姐，吉星的认证不会很难吧？对别人来说或许是，不过对小橘子你嘛。对了，元吉之星开着怎么样？还是别说那么多了，不如小橘子开着我送你的赛车陪我去赛场上跑一圈吧。我来了半天可还没试过那个穿梭门呢。欢迎来到西萨行宫，跪安，小橘子。跪安，小橘子。跪安，我是来拿认证的。当然，特洛伊的认证非常简单，因为特洛伊只相信胜利，只要你在特洛伊的训练赛里拿到第一名，认证将由我亲手交到你的手上。以小橘子的实力，王兄大可不必这么麻烦了。话虽如此，不过既然定了规矩，还是要走一下流程的。恰巧一场训练赛就要开始了，我想小橘子也不会介意吧。王兄什么时候这么拘泥于形式了？在陛下面前，形式和礼仪都至关重要，我想小橘子应该也不至于。当然，这对兄妹平时都这么说话的吗？这就是他们兄妹这么瘦的原因吗？他们两个坐在餐桌前，可能连饭都吃不下去吧。
姐，你可别开太快。不管多快，小橘子应该是可以追上来的吧。不过输赢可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一起享受风吹过的感觉。哼，果然静姐姐的赛车和别人不一样呢。穿梭塔在炎光王城的比赛吗？只是一个训练赛而已，为什么这么剑拔弩张？这是特洛伊的传统，每一场比赛都会决定这些人的地位。在特洛伊，只有胜利才是唯一的意义。希望你也能取得想要的结果，祝你好运。全明星选拔赛的赛场上，我们一定会找到白小芬的。
希望他不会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来。他好像很像你。像我？怎么可能？又硬又倔，还死都不服输。还记得我和马特第一次在地下车场认识你吗？简直一模一样。就是因为我知道他和我一个脾气，我才担心他会做错事情。毕竟我知道爸爸的事情在他心里到底有多大的影响。永泰，我们会找到他的。没错，现在我们能做的就是一边参加比赛一边调查消息。虽然不是很想认同你这家伙，不过我们还是勉为其难为你们的赛车做比赛前的最后一次调试吧。去赛道上测试一下赛车的性能吧，虽然知道不太可能，但你们两个可别在选拔赛刚开始就被淘汰啊。全世界的车手都将汇集于此，只要夺得热度赛明星冠军的头衔，就能得到自己一直在寻找的答案，而我们都是为此而来。